需要我什么时间来上班？等你这个嗓子可以好好说话了，可以跟我吵架了，你就来上班。我想打你。欢迎来我的地儿，今日网。任总好。哎，你好。这儿除了我都不归你管啊。我带你看一下，哎，你的独立办公室怎么样？传统媒体干了十几年，都没有混到一个独立办公室。那是因为你资历不够，我一直都有。请吗？都说网站喜欢烧钱，果然烧得很细枝末节了。那是我自己给你掏钱买，一是为了欢迎你，二是为了上次拿马超采访证的事儿表达歉意。虽然我已经被今日网通报批评，去拔高还有燕窝有利于你的伤口恢复。谢谢。谢什么呀，那么客气。来来，赶快坐这儿感受感受。嗯，还成吧？我就说你天生就是干新闻的。我也觉得这可能就是我的宿命吧，所以就算知道自己有很多不足，但我还是回来了。你回来我就高兴，主要是因为啊，我们现在可以在同一个战壕里面成为战友，一同战斗。但是有一件事情我要跟你先说明，我来今日网是另有目的的。什么目的啊？你是来篡位的还是来逼宫的？我都欢迎。你该不会是因为我吧？谁给你的自信啊？源自于我的普通。你行了。实话说，我是来取经的。取经？你现在是唐僧啊？哎，你看看我像谁？像沙和尚、孙悟空还是猪八戒？别闹了好吗？妈，你说你说。我之前就想不明白，为什么同样的新闻，同样的记者，但是在新媒体播出的时候，他就可以获得上亿的浏览量，但是在传统媒体播出的时候就反响平平。我坐在家里想了很久，都没想通。后来我想明白了，与其坐在家里想，不如自己来亲身体验一下，所以我就来了。不管怎么样吧，只要你来，我就会让你爱上这个地方。但是我终究是要走的。去哪儿啊？回电视台。网络新媒体现在崛起了，你回去没有任何意义。任杰，好了好了，今天呢是个好日子，咱们不吵架，成吗？好。需要我什么时间来上班？等你这个嗓子可以好好说话了，可以跟我吵架了，你就来上班。我想打你。